高科技的下轿瞬间降温衣，利用后方2颗强力制冷微型风扇，以每分钟12000转的速度，将外界的冷空气吹向体内，产生的风量可达每分钟20立方公尺的风速。今夏最冷酷的科技发明，最有创意的随身冷气衣，烈日克星，瞬间凉爽，材质轻巧，雨量及重量绝无负担，耐拉耐扯，触感柔软，可充电式高效率电池，提供长达10小时的运转电量。2颗极静音强力风扇在体内形成 CAC 双气流循环冷却效应，轻松应付高温高湿，瞬间冷却体热，有效抵抗高温闷热环境。下轿瞬间降温衣极为轻巧，整体重量才700公克，比平板电脑还轻。布料材质采用100%聚酯纤维，加上高级涤纶纯棉制造而成。它还具有隔热、耐热、阻挡阳光穿透的特性，可以抗紫外线达 UV40的等级。材质柔软，亲肤性极佳，触感舒服。风扇可拆卸式设计，衣服脏了可以水洗。